通过你对于了。我们从相识相恋到现在也不容易，跟我在一起这么久了，让你受了委屈，确实是我不好，千错万错都是我的错。如果你要是愿意我们从头开始的话，我愿意为你而改变，就是慢慢来，尽量为你而改变了。我是希望你回到我身边。我就知道你刚开始说的那个真正的付出的，我就感得到你是真心想跟我过日子的。但是后来你回去以后等那些朋友就又影响了你，我不知道以后会不会还是这样。我不可能每一次都守在你身边提醒你，我也不可能总是管着你，这样的话又是说我不尊重你了，你要我怎么办？行，谢谢两位，请回吧，谢谢你们啊，冷静啊，都别冲动啊。来，请关门，来吧，看看他们自己的选择是怎样的，请开门。抱一抱，就当作从没有在一起。真想啊，是真的啊。这个，那你好歹先回长沙嘛，生活里要放弃一些东西嘛，对吧？做好自己再去找他，谢谢啊。谢谢谢谢，请回吧。